各位憨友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胖叔。如果您或者家人有打呼噜和睡眠呼吸暂停的困扰，胖叔可为您义务提供远程睡眠监测服务。瑞士麦 Air Mini 由于它的小巧便携，用于出差旅行确实特别方便。同时，市场上也有很多人反映这款机器静音效果不理想。其实关于噪音这个影响，因为每个人睡眠过程中对声音的感知能力是不一样的，有的人有微弱的声音就睡不着了，有的人即使打雷他也能呼呼大睡。所以胖叔今天就给大家测试一下迷你口袋呼吸机的静音效果到底如何。我今天用来测试的设备是一款手持式的电容噪音测试仪。我现在给大家先测试一下目前的这个环境噪音。我们现在看见环境噪音显示的是31分贝。接下来我给大家测试一下，在没有无水加湿器 Air Mini 口袋呼吸机戴上面罩以后，它的分贝数到底是多少。最后我给大家测试一下，装上了无水加湿器 Air Mini 口袋呼吸机戴上那个面罩后的分贝数到底是多少。刚才我们通过噪音测试 Air Mini 在没有装无水加湿器的测试的分贝数是37到39分贝。那在装了无水加湿器的分贝数大概是在41到47分贝。还要考虑到环境噪音，刚才测试的环境噪音是31，我们不难看出来装了无水加湿器以后噪音是会增加的。今天 Air Mini 的静音测试是在非实验室情况下进行的，所以测试的数据也仅是供大家参考。如果你有做过多导睡眠监测，胖叔可以教您真正看懂专业报告，并提供合适的解决方案。好了，今天胖叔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我也会陆续给大家推出更多的呼吸机相关的知识，我随时回复大家，谢谢。